灾难到来，乌鸦先知，那乌鸦哗哗的肯定要出大事。他说我们打开了这些被隔离几个月的餐厅门被锁住的，他说几乎一条街上闻到最多的味道就是尸体，他说很多尸体已经干掉了。如果你看到了郑州的所谓726房间的八个女孩的死亡，我那你就太小，大夫完全比你超出你想象的糟。第二，西藏一个庙里边就拿那个就往外抬，西藏那个板车往外拉尸体，他说一开始的时候拉的时候大家还惊讶不敢想象，到后面大家发现哇塞已经完全不是那么回事了，拉不完的人呀，密密麻麻的乌鸦，乌鸦多了不好吧，我去。